澎湖长期面临垃圾处理问题，县府日前前往嘉义县与彰化县取经，新建焚化炉与科壳回收再利用技术，盼彻底解决澎湖长久以来最头痛的问题。县长陈光复率县府相关工作团队日前实地参访鹿草焚化炉整改工程的历程与挑战，以及厂区运作与管理。还有彰化科壳厂处理科壳程序与后续加工再利用等历程，作为未来澎湖自主处理参考。陈光复指出，垃圾自主处理是当前澎湖面临重大挑战之一。澎湖每年产生约2.5万吨加户垃圾，目前已集中打包后运往台湾邻近县市进行焚烧处理，但往往受船运及焚化炉岁修等因素，造成垃圾堆积无法及时处理，进而影响城市环境与市容。垃圾的怎么样处理的量吼，阮即摆也咧加强，所以讲含迄个环境部啦，是讲有相关的单位吼，已经允许讲吼，咱会当增设澎湖的焚化炉吼，所以阮顶面嘛去台湾吼，看人的比较先进的焚化炉的设置啦吼，带人的动线啊各方面的处理吼。其实中央同意咱设置所以讲哪咧这方面来选地址啊吼甲乡亲的沟通啊吼，过来当地几年内能够迅速的把这焚化炉的这工作把它完成。嘉义县政府协助澎湖处理8000吨垃圾，12月份再协助处理3600吨垃圾。陈光复表示，澎湖县垃圾处理迫在眉睫。为了澎湖永续发展，现阶段除了透过垃圾转运外县市处理外，更借由垃圾分选减少体积，提高掩埋场使用效率，并积极推动4400吨 SRF 实验计划，期盼借由多管齐下方式，逐步优化澎湖垃圾处理。未来澎湖垃圾自主处理才是最终目标。记者陈荣誉报道。